大专院校的教师聘任应该要回归由教评会三级三审，由专业的教师来进行审查，而不是由学校里面的行政高层，不论是校长或者是各式各样的长官来介入。然而我们过去在这几年不断的看到这样一个从大学法施行以来，从大学法22、20条已经建立的所谓大学教师聘任应由教评会审议如此清楚的原则，近年来却持续的受到破坏。所以高教工会对这件事情，我们发起了一个所谓的教师联署，全国的学界的联署，到目前为止已经有300名的这个学界人士已经参与联署了。在联署的过程中，其实我们也看到很多的这个学界的朋友，他们在后面有很多不同的留言。那这些留言大致上都反映了一个现象，不仅仅是针对聘任这个新进教师的过程，甚至都还提到其他在校内各种应该尊重系所单位的事务都由校方逐渐掌握的这样的一个趋势。我们也不是反对说借由这种人事安排，也许校方可以做一些创新，他可以设立新的研究的方向、教学的方向、教学的学程，这个也都是应该要做的。但是前提是你应该要由专业来审查，来确定说你做的这个东西到底是不是符合这个专业的标准。所以我们对三级三审的坚持，事实上只是在这个层次上面。大学法20条的规定，第一个他提到的是人事的聘任、升等这整个过程，应该由教评会来决定，好。然后教评会到底要设一级、两级、三级，这个各校可以自己决定。可是最后呢，整个教评会的设计是需要经过校务会议通过的。可是这在政大所发生的情形，其实是行政会议决议，然后就经由人事室发布命令。所以这是政大所发生的情形。我会愿意相信，其实在政大发生的并没有什么有私心任用私人，然后甚至硬要塞一个跟他有关系的人，这样的状况发生。那我觉得吴宁里可能这些状况的发生背后有一个更大的制度性的脉络，或是文化的脉络，就是我们这几年的高教的演变的趋势，主要都在强调绩效，然后这些绩效又偏偏经常是形式的绩效，就是这个学校在世界的排行是怎么样，然后这个在世界的排行又牵涉到他发表的 paper 的数量这一类的东西。那再进一步，在这些对绩效的考量之下，会变成这些学校高层会希望用很速成的方式来创造他的政绩。我们没有办法确定，如果改天换了一批那个行政团队，然后换了一个校长，是不是可能他就利用这样的制度，他开始任用私人，开始塞人啊？我想这是我个人觉得这是最需要去考虑的问题。人事也许只是第一个，那我们很担忧，就是如果在这一个办法上面呢，在这个层次上面，我们不出来批评的话，再下来教学、研究、评鉴、课程的组织等等的，也许一步一步的都会让学校越来越像是一间公司。那这间公司呢，照我们的私有制，是由公司的所有者拥有所有的指挥权利。那然后我们所有的教职员，也就是公司的聘雇者，那我们甚至连劳基法保障都没有。那老板如果决定说我今天没有任何理由，我只是不想要用你，那你就要走人。去年12月，行政会议把那个合并办法把它改成叫做合并改例办法。那个改例呢，也就是你可以不通过系教评会，也可以
由校方通过院教评会指定说这个人属于这个系，那个人属于那个系，这个人从这个系调到那个系等等的。那这个东西校方有他有一个说法是说，以前系容易变成一个山头主义，这个也部分的是事实，也部分的是事实。但是问题是，如果你解决掉这个山头主义，结果是校方的独裁的话，那事情不是更糟糕吗？有一种类型叫做第四审，三期三审都已经决定了，实际上就一定要聘任，结果这个时候校长要求要亲自面试。什么叫亲自面试呢？他跟这个人见面以后呢，我们常常看到变成是在跟他谈劳动条件，借由已经说要聘任了，但是告诉你说你来这样子，你只能够第一年做专案教师，不是不能够是专任教师，但你表现好一年后，我一定会保证你变专任教师。明明三期三审都已经决定要聘是所谓的编制内专任教师了，结果到了校长第四审，这个根本法规上所无的这个介入空间，借由这个机会来压榨了老师的劳动条件，变成是不稳定的，一年一聘的，不受教师法保障的专案教师。我必须说，学术场域还是由人所构成，这些同事之间的人格特质都需要经由面谈多接触，然后有些系所更慎重的会跟新人一起吃个饭聊聊天，然后甚至各方的打听，那个不是只是外审去审查他的学术能力。为什么要这样？我要讲的是，其实人连这些人的人格特质都是正当的需要被考量的因素。好，那当然这里面我讲的这些因素当然有可以有排序的先后，在一个研究机构它可能最重要的是研究表现，在一个教学机构我会说研究跟教学表现都需要考量，然后再加上 人格特质等等的这些，我说它可能有先后次序的排序，但是它都是很重要的。可是在晚进的这些趋势下面，求绩效求政绩，然后那个刑事审查取代了实质审查，然后否决了这个三级三审，这里面越下级的用人单位越有的专业审查实质审查的权利，只要海外回来的他就优先聘用，或者是看他到底有多少篇的文章，你也不管这些篇文章里面到底这个内容如何，甚至只要看到是英文的文章就觉得是最好的老师，那这些东西都完全是不对的，完全是不尊重系所自己的决定的。所以我们这次联署的过程其实可以看到，不仅仅是在人事聘任的问题上，而是在于校内的我刚刚讲的不管是评鉴也好，升等也好， KPI 制度的奠定，乃至于是在财务上各种事务的推动啊，现在都有一个逐渐的往校方权力去集中的这样的一个现象。大学之所以是要尊重这个所谓要践行它所谓学术自由的发展，它其实一个关键的特质是在要尊重学术社群自我的发展。所以各个科系每个科系之间是不同的，各个这个科系固然在同一个学校里面，校长或者是所谓的高层他没有能力，实际上也不应该所谓去介入各个科系在聘人升等这个如何发展方向上面的决定权，而他应该在委由各个科系由他们自我的来判断，由他们的专业的发展来自我判断。